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六度解析节目。今天我们要揭开幕后的真相，讨论一个震撼的议题。多位高层民主党人士现在相信拜登总统即将退出总统竞选。随着党内压力不断增大，拜登面临着撤退的巨大压力，甚至可能在这个周末就做出决定。尽管拜登公开声明坚持竞选，但私下里他已经感受到无法抗拒的压力、糟糕的民调和无法承受的审查。党内高层、好友和重要捐助者一致认为，拜登无法改变公众对他年龄和能力的看法，也无法实现国会多数。现在的问题是，拜登会选择成为历史的英雄，还是让自己的政治生涯无声终结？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各位观众朋友，欢迎收看我们的特别节目。今天我们带来一篇重要的报道，来自 Jim Vandehy 和 Mike Allen， 他们为我们揭示了当前美国政治舞台上的惊人内幕。这篇文章的标题是幕后顶级民主党人士现在认为拜登将退出。接下来我们将详细解析文章内容，探讨其背景和影响，并进行深入评论。文章首先描述了当前的形势，多名高级民主党人士私下向记者透露，他们认为党内领导人和拜登的亲密朋友们正在施加越来越大的压力，迫使拜登在最近可能的周末决定退出总统竞选。这位81岁的总统目前因感染 COVID-19 而自我隔离，尽管在公开场合他表示继续竞选，但私下里他已经意识到这种压力、糟糕的民意调查和难以回避的审查使得继续竞选变得不可能。幕后来自党内高层领导、朋友和关键捐助者的私人信息变得越来越直接，他们认为拜登无法赢得选举，无法改变公众对他年龄和判断力的看法，也无法确保国会多数席位。这些人告诉拜登，如果他坚持参选，前总统特朗普可能会以压倒性优势胜出，从而抹去拜登的政治遗产，也破灭了民主党在11月选举中的希望。文章指出，随着时间的推移，要求拜登退出的压力已经达到无法忍受的地步，特别是在过去几天内，这种压力有望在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后进一步升高。民主党人担心届时的民调可能显示出共和党的大胜，从而拖累国会的民主党席位。一位拜登的亲密朋友表示，如果拜登选择退出，他将成为历史的英雄，否则将永远不会有拜登总统图书馆。昨天的一项美联社民调显示，近2/3的民主党人希望拜登退出竞选，这一结果在白宫和国会引起了强烈反响。民主党内部目前正在进行一场协调一致的恐慌压力运动。参议院少数党领袖舒默在特拉华州的里霍伯斯海滩告诉拜登最好退出竞选。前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是推动拜登退出的幕后策划者，他担心拜登会毁掉民主党重新夺回众议院的机会。众议院少数党领袖哈基姆·杰弗里斯也向拜登传递了类似的信息。前总统奥巴马通过沉默表达了自己的立场，他的前助手们也在公开场合批评拜登。克林顿夫妇采取了与奥巴马类似的态度。越来越多的拜登高级助手也开始改变立场，认为现在是拜登宣布不参选的时机，而不是是否宣布的问题。民主党内部人士本希望避免这种局面，他们尊敬和喜爱拜登，感激他的历史性成就。然而拜登始终未能接受暗示，局势才发展到今天这一步。文章还强调，拜登不会被强迫离开竞选舞台，他拥有足够的代表支持，没有人能将这些代表从他手中夺走。他需要主动做出决定。如果拜登选择继续参选，他将无法被打破，因为自由派领导人和国会黑人核心小组会继续支持他。但他的亲密朋友们相信他已经奋斗过，现在将面对现实。白宫回应称，总统告诉舒默和杰弗里斯，他是党的提名人，他计划获胜，并期待与他们合作实现他的百日议程，以帮助工薪家庭。而拜登、哈里斯竞选团队则表示，拜登是民主党候选人，他将在11月获胜。然而，拜登最近开始更多的倾听并询问副总统哈里斯对阵特朗普的前景，这也是为什么有很多关于拜登开放态度的泄露消息的原因。他一周前几乎不与反对者交谈，最有可能的情景是拜登会退出并支持哈里斯，但也可能让代表们自行决定，以避免被指责民主党不民主。
如果奥巴马和克林顿夫妇与拜登、黑人核心小组等一道支持哈里斯，他将难以被阻止。然而，这一加冕过程未必会如此迅速和明确。最后，文章提醒大家，不要低估一些民主党人希望赢得宾夕法尼亚、密歇根和威斯康星州的强烈愿望。这些州的胜利几乎意味着总统大选的胜利。失去这些州，民主党将面临失败。以上就是我们对这篇文章的详细解析。接下来，我们需要从几个角度深入探讨这篇报道的背景和影响。首先，从政治角度来看，民主党内部的分歧和压力反映了对2024年大选前景的深深担忧。民主党高层认为拜登的年龄和健康状况可能成为选举中的致命弱点，尤其是在面对强劲的共和党对手时。拜登的退出可能会为党内其他领袖，尤其是副总统哈里斯提供机会，但也可能引发新的党内争端。其次，从媒体和公众舆论的角度来看，拜登政府面临的挑战不仅来自党内，还包括公众对其领导能力的质疑。近三分之二的民主党人希望拜登退出，这表明即便在其支持者中也存在广泛的不满和担忧。媒体的广泛报道和分析进一步放大了这种情绪，增加了拜登所面临的压力。最后，从历史和战略的角度来看，如果拜登选择退出，他将如何被历史铭记？是因为他在关键时刻做出了牺牲，还是因为他未能完成自己的使命？民主党需要一个能够统一党内各派力量，并能在全国范围内赢得支持的候选人，否则将面临重大失败。通过这些角度的分析，我们可以看出，拜登的决定不仅关乎他个人的政治生涯，更关系到民主党未来的走向和命运。在接下来的日子里，我们将密切关注这一发展，并为大家带来最新的消息和分析。请大家继续收看本节目的深入探索。谢谢。谢谢大家收看六度探索。这是一个由科学家、经济学家、媒体人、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网友与六度 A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修正错误。网友可以参与讨论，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六度世界网址是六度 world， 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Morning sunlight on the street, city whispers soft and sweet, faces mix in daily grind, every story intertwined, cultures blend like colors bright, languages in the silent night, on the table stories told,Food and feast upon so bold People living day by day In the heart they find their way Sharing moments voices sing In this world of everything Society Dreams till after dark Elders speak of days gone by Washing shadows from